红姐，卡等你先抓可可去你厝尾顶，卡等我甲甜甜来冲出去制造混乱，转移大家注意力，互警方了解讲你早就已经离开这间饭店啊。等伊受罪了，你才找机会离开。妈，万一你还是有警察抓到，还是要安怎？无要紧啦，会当找一个算一个。红姐，你甲我倒转来。哦。唔免无彩工啊啦，规日一个拢走袂去，哪着家己过我遮尔忝？走会去还是走袂去，较等你就知影。好啦，红姐，就先照我讲的安尼，带可可去，家己要较细腻啊。妈，你莫共款。甜甜。干。慢手！大家话啊，别甲说声声。你笑啥？笑你戆啊！饭店即摆四个拢是警察，你甲我掠遮有啥物意义？我坑你哦，还是赶紧投降？无你靠，我可以当替你甲法官求情。你即摆搁会伫遮讲闲话？今日你外变到这个地步，拢是你害的。是我害的。我搁掠准你是外了不起的查甫人，结果你嘛只是会当亏顺风传尔。一拄着无顺时，就开始怪东怪西。好佳哉，佳哉啊！我怎拢要真正爱过你。我江宏杰对不起全世界，我从来都唔捌对不起你。是安怎你要来糟蹋我的真心？你可能唔捌对不起我。当然啦，熟悉你真情，复仇是我的人生目标。我逐工爱做的代志，就是替阮妈向刘金龙来讨回公道，将林家所有的一切来讨倒转来。这个过程当中，我的好亲像是无分躯体同款，只要听阮妈的话就好，我无需要任何的情绪。一直到我等到你，我才认为讲我的复仇有淡薄意义，因为我若是无因为复仇，我都袂等到你。一直到我等到你了，你变成我的人生目标。我想要因为你做一个结束复仇的收尾，所以不管你做出偌济我感觉怀疑的代志，我最后同款是相信你，结果呢，你还是伤我的心，你将我所有的一切拢总毁掉，你安尼敢对得起我？哪安尼你敢对得起？去互你伤害遐人？复仇是需要付出代价。啊，不过我所做这一切，拢总是为着你。唔免讲啊，遮尔好听。你莫摕我当作是你伤害别人的借口。安尼，只我感觉你是一个无路用、佮软正的查甫人。江宏杰，你敢用无正当的手段爬遮尔啊悬？你就注定要死到最凄惨。即马，就是你跋落去无底深渊的时阵。看你讲到安尼，安尼表示你真正拢无爱过我。无唔对，而且我搁要感谢你，是你让我知影，原来我对付歹查甫人真有一套。无你看以后，我会继续安尼，甲一个一个，亲像你安尼唔知影脚踏实地查甫人，
拢总笑个嘴鼓鼓。你安怎对待我，我嘛安怎对待你。你敢互我步入原地真假，我就互你死无葬身之地。江红姐，你爱知影哦，我是你最后一张王牌，你要安怎用，咱想清楚呢。虽然这局不管怎，你拢注定爱输。讲，是谁叫你安尼做的？你即摆问这敢有啥物意义？因为我是要知影代志真相。就算我爱我死，我嘛要死个清清楚楚。假使讲你也是歹讲，那呢我就只好，互你比我先走一步啊！要讲，安怎？到底要讲？是谁叫你安尼做的？我无想要讲，头入别人毋是我可可的 style。你真正唔惊死吗？我唔惊，规条一定死过一摆啊，嘛是叫人往楼顶送入去，而且，佫是叫你拖累。怀疑哦，就是因为你伤过爱我，我才会叫你拖累。你佫甲讲你无对不起我，你敢知影？去互你爱过的查某人，下场我领凄惨。我爱过的查某人，这是林代家啦，啊顶悬这吼是锦辉，因为阮爸爸是警官，所以有就是这种纪念品，我自细汉哦，得家讨来收集。你是小太阳？你看，迄年的暑假你送我的，你敢要搁会记？我当然买记，你是小鸽子啊。所以你是？喂，妈。红姐，我叫警察查落来啊！你紧走，讲唔走就袂赴啊！你是小太阳，是安怎你要安尼做？你哪会变成可可？因为我上了解你，所有你熟悉的人内底，只有小太阳知你软正的一面。因为我知你是一个自卑的人，在你受尽人欺负了后，敢若向美起来靠，所以你需要一个会当认同你的查某人。既然你也真正了解我，你哪有需要搁挑我假做另外一个人？我当然有需要，因为吴嘉文伊伤过善良，伊知影你所有不堪的过去，知影你所做过的歹代志。若是我用吴嘉文的身份来接近你，只会予你有罪恶感，得袂着你的心。那鸟是要哪控制你的行为，所以我想咧，我决定要动用我所有会当用的资源，变做可可，重新出现在你的面头前。而且我有把握，就凭我这张面，就会当甲你一死死。就是因为我这么了解你，我才会当彻底甲你毁掉。你敢知我是安怎要来对付你？因为你伤害每一个人，拢是我上重要、上亲近的人。
我只有予你削一个铁底，我才当替你讨一个公道。想袂到，我真正想袂到，讲你安尼设计我。既然你即摆拢知影我的底啊，我嘛无啥物好隐瞒。讲起来，我搁要感谢蔡韵如对我的照顾。我去养老院和张正浩伊妈妈，伊竟然派人把我位楼顶塞落去，害我囡仔早产。我到迄个时阵，才了解我家己的问题，所以我决定要把我的善良收起来，用苦苦的生活贴地重生，安尼我才能好好教示你每一个人。所以你的重生是用来甲我毁灭的。我是为着要保护我家己，保护我身躯边的人，互你接受法律的制裁，这才是实现正义。张宏杰，你好清醒啊！你着乖乖去认罪，面对你所做的行为，接受你的失败，好好啊忏悔，才是你人生所来应该行的路。嘉文，你利用你对我的熟悉，利用我对你的感情，你彻底甲我毁掉。你即摆搁敢对我讲这人生大道理哈？你毋是嘛安尼对待蔡韵如？去互人反背感情的滋味，足艰苦。吴嘉文，我即摆反悔啊！我真无想要甲你扯落，我想要甲你吊死。你死伫我的手头，死伫我的边啊！我马算是得到你啊！你甲即摆人讲白才骗你家己，我真正无看。江宏杰，你真正就悲哀。小姐，甲苦苦反悔。你毋是苦苦，你是吴嘉文，你是相并无重要。重要的是，你莫搁一错再错啊！啊，若无你就加派一条罪，请你认罪，甲人放开。安怎？假使讲我是唔放呢？你若是唔去，你一定会后悔。小姐，你想我清楚，你真正无必要用家己的性命来做这种无意义的抵抗啊！我见人放开。小姐，你今晚准备要安怎做？考虑清楚，是要认错投降，也是要继续一错再错，让家己永远无法度回头？你是一个这么有效的人，你敢真正要互恁妈为着你来艰苦？哥哥，多谢你，蛮辛苦你啊。会当有张宏杰接受法律的制裁，这才是上重要的。这么一切，总算是结束。